各位进来的一个投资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标股天地，我是陈进。今天来到了6月23号，礼拜一了。那么看到今天的一个行情，戏剧化的一个转变，上市柜的一个公司30家，但是同时今天上市柜合计的跌停板家数也达到42家特别是盘中的一个猪羊变色，戏剧化的一个转变。各位亲爱的投资朋友，看到今天这样的行情，你的心中有定啥个无？不是敢丢一个尔吼。我想真侪人看到今天的行情，可能会丢啥个。特别是在上礼拜五如果说买错股票的话，那么今天很多的一个股票熊杀到跌停板。那么对于这些的一个股票，到底后市要怎么来看？那么对于整体的一个大盘我的一个看法仍然没有改变。我告诉过大家，我说随着一个大盘指数再创新高之后，但是你想距离年底之前还有将近半年左右的一个时间。那么在半年左右的一个时间，如果说在这个时候拉得太快，一下子拉到9500、9800甚至万点的一个关卡，那么你想想看，后面还有半年的一个时间，那么谁来拉抬？所以来到这个地方，短线上的一个盘势震荡，这些都是蛮正常的。但是在震荡的一个过程当中这个时候就是看出一个老师的一个功力在震荡的一个过程当中你就要知道到底哪些的一个股票在现阶段趁着最近的一个震荡有些股票甚至戏剧化的一个拉回你可以特别来做一个锁定。但是哪些的一个股票你可能要特别的小心为什么？比如说我们以太阳能族群的股票，今天太阳能族群的股票几乎全面杀到跌停板。像548的一个中美金，我们可以看到如果说你从线型来看，上礼拜五收红 K 棒，技术线型好漂亮，所有的均线都向上，一副要攻坚的态势怎么今天突然之间马上当头棒喝，马上就是下杀跌停？为什么会如此这个就是很多人看到现行的一个盲点其实我要告诉过大家，我说你今天这股票为什么它能够持续不断的一个上涨？最大的一个最重要原因在哪边？就是你要看它背后的一个基本的一个题材的一个支撑嘛。那么像太阳能族群的股票，上礼拜五为什么会收红？因为伊拉克的一个关系嘛，伊拉克的情势再度紧张嘛。使得油价的一个上涨，油价上涨，很多人就开始绘声绘影了。太阳能渴望因此而受惠到底是不是真的是这样呢？但是我们可以看到，它的实质的一个需求面并没有跟上来嘛。所以上礼拜五相关的太阳能股的一个收红的一个怎样的一个上涨，可不可以追？当然是不可以我们就是不会带我们的一个会员朋友去抢进这样的一个股票。因为它的一个未来的一个展望仍然很渺茫不只是中美金是这样你可以看到包含着一个怎样，玉金也是一样上礼拜很漂亮，今天应声就是怎样杀跌停如果说你去抢到这类的一个股票，真的是情何以堪包含着一个什么，三阳科也是一样，都是上礼拜表现非常漂亮的一个股票甚至包含着一个易通也是一样都是上礼拜表现非常亮丽的一个股票，结果今天一下子当头棒喝，马上杀跌停如果说你手上如果有这样的一个股票，老师在这个地方语重心长的一个奉劝你真的赶快持股要做转换千万不要等到你的一个股票再溜下去了，然后每天在那边期待它的一个反弹，结果越期待怎么等不到，到最后怎么样？等到你砍到地板上的时候，它开始出现反弹。如果出现这样的一个情况就不太好了所以你会发现包含我们之前我们带会员朋友所操作的股票，比如说3094的一个连结，你可以看到我们从3月26号我们开始带会员朋友来锁定，第一波先赚到38块，这样一波4成的一个利润。第二波从5月23号再度锁定，然后来到了一个49块，我们满获利换口袋之后，为什么在这个地方我们后面别人要留咱老，别人去谈？因为我们知道股价来到这个地方，它要修正所以你可以看到如果说你在这个地方不卖，这样杀下来差多少差多少？快2成十几%
十几趴100万就是15万、20万呢，这个是真的差很多了哈。所以操作真的操作来到这个地方操作有些股票你可能逢高你要赶快把它获利换口袋。但有些股票其实基础上在这个地方它还是有续攻的一个实力，所以这个时候买对股票、买错股票真的很重要。像3577的一个红格也是一样，你可以看到当时我们带会员朋友买进之后，为什么来到59.7块我们在这个时候我们要全数获利换口袋。我相信我在节目上我都有跟大家一起来做分享嘛。你如果说不获利换口袋的话，你看这样一波杀下来还得了啊！一杀从59块一路杀到49块，一差30块呢，100万都差哪多，10张就差1万啊呢！这拢是钱呢，是有影是差真多呢。包括8383的千户，这一档股票老师送给大家的嘛，在资料嘛，上礼拜送给大家的。那你可以看到6月17号我们买进之后，当天现买现赚涨停板，我想我们会员朋友都可以帮老师做见证啊。然后隔天为什么我们要卖那么快？很多人在问老师说，老师为什么你最近的一个操作为什么那么的一个短？因为没有办法，因为现在的一个行情它在震荡的一个洗盘的一个过程当中，但是有些的股票如果说你在这个地方你不获利换口袋，很容易它又会杀回到原点嘛。就像千户一样，我们获利换口袋之后，你可以看到我们获利换口袋之后结果你看今天杀到多少，是不是又回到原点了？所以有赚钱，你是不是有时候要懂得获利换口袋？不要说有赚，到时候等到没赚，这样就不太好了嘛。包含老师送给大家资料的不织布的心力也是一样嘛。这一档的一个股票，我们送给你的时候是在50到53块，就是在这个的一个红 K 棒。那你可以看到在这个地方，然后这2天震荡过后，只要你懂得做把握，你看上礼拜我亮灯涨停板嘛，对不对？但是今天呢？今天再开高要不要追？当然不要追啦，再开高，当然是不是可以获利换口袋？真的是恭喜大家啦哈！我上礼拜也跟大家说过，有些股票真的是在这个时候，你要懂得去怎样短线标速度，怎么样来短线标速度，这些都是有策略、有方法的。包含内部科纳也是一样啊，这个是我们双线会员的一个股票啊，所有全国双线会员朋友都可以帮老师做见证。你可以看到这一档股票，我们6月19号带会员朋友买进之后，然后呢？在6月19号，我们买在这个位置，虽然买高了，没有问题。为什么？只要它会涨，我们绝对不啰嗦，我们就是要赚它的钱。所以你可以看到，隔天马上怎么样？现赚涨停板。那么今天的开高要怎么做？开高，我们马上建议我们所有的双线会员市价获利换口袋。我们就是不啰嗦，我们的一个操作就是这么的一个敏捷。我常说，今天我们在股票市场上的一个操作，你要懂得。在对的趋势、对的股票，就是要懂得放任获利够大，一波赚到饱。但是，一旦情况有异的话，你绝对不能够恋战，你要懂得持盈保泰啊！如果说你不懂得持盈保泰，你看这样一杀，不卖的话，一差就差多少？9%多一斤9%多，这可不是开玩笑的呢，这是很严重的一个事情呢。所以你看，我们卖掉之后，这样短3天的时间，就帮我们会员朋友再创造超过1成的一个获利啊！全国所有专线会员朋友都可以帮老师做见证真的是非常的一个恭喜大家。但不是说所有的股票都要卖像嘉联益今年的 iPhone 6嘛，9月要退出嘛。嘉联益虽然今天也是拉回，但是我们的第一个，我们持股成本低所以你可以看到，我们大赚一波之后，第二波继续再开心赚。那么今天的一个拉回真的很棒，为什么？至少我不会带你去追高但是我就在等待这个拉回这个拉回什么地方可以买？如果你想知道，电话拨通老师来帮助大家包含3176的一个基亚也是一样，今天是收红上涨的嘛。那你可以看到BI88的一个基亚来到了一个400多块，为什么？我还是持续的一个持续的带我们会员朋友，我们还是持续开心大赚当中，因为老师知道基亚它的价值不只是这个价值它的未来的价值商机非常的大，未来的价值到底有多大，都在老师的掌握之中如果说你想赚基亚钱你不想错过
我们欢迎大家打电话进来，老师来帮助大家一臂之力啦哈。那么它的商机，我想我之前我都跟大家说过了哈，在欧盟它可以获得什么孤儿药10年认证，然后在美国它可以获得7年的一个美国的一个专卖的一个独占权。那这2样的一个独占权，然后根据的一个怎样，它一个公信的一个怎样国际研调机构的预估啦哈。那么未来如果以大中华地区168亿来估算，那么未来所算出的期望值是高达115块。那你可以看到现在的大立光，今年为什么大立光能够飙到2000多块？很多人觉得难以置信，但是市场上就是这样嘛。你可以看到大立光它拥有什么？高获利、高独占性、高毛利，还有高成长性。所以你可以看到大立光为什么今天的一个股价能够有这样的一个价值。同样的，基亚也是一样，基亚有没有这样的一个价值？有没有飙涨的一个利基？当然，它有飙涨利基，我才会带会员朋友去买嘛，所以我相信我们的一个全国会员朋友都可以有目共睹，包含在上礼拜老师跟他推荐的这一档铜箔基板电力十足，那这一档的股票你可以看到，今天也是下杀但是今天下杀，它有一个很特别。好漂亮哈！尾盘急拉超过半根涨停板，这档股票为什么今天尾盘马上又拉上来？它有什么样的利基？因为第3季是它的产业旺季，软板需求用量这么大，它的上游的铜箔基板第3季的获利会不会很好？会很好，会很好。所以你可以看到，有些股票涨多，它只是一个洗盘，而这样的一个洗盘就是老师要帮大家带大家来掌握的哈。所以如果说你不喜欢乱七八糟的一个股票，喜欢有本质有未来的好股票，喜欢名门正派有价有量的好股票，想要实实在在能够开心赚到钱的一个投资朋友，我们也非常欢迎大家把这个电话把它拨通。老师来帮助大家也非常欢迎大家预约明天个股绝佳进场买点的一个好机会。那么如果说你现在手上有股票不幸被套牢的话，不晓得该怎么样来处理的一个投资朋友也没有关系，你把这个电话把它拨通老师非常乐意来帮助大家一臂之力啦看看你手上股票到底可不可以留，还是你的股票要懂得赶紧来做一个换股的一个操作我想这个非常非常的一个重要。如果你不晓得怎么来处理的一个投资朋友，那么我们欢迎大家可以利用待会的一个我们广告中的一个电话，把这个电话把它拨通。最后祝大家操盘顺利，祝大家有一个美好的一天谢谢大家，我们礼拜3同一时间再会了，拜拜。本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